继续来关心，移民署台中市专勤队查到非法的越南移工，伊牵因共乡的组织的工班，伫咧中部某石头咧做白铁啊。不过，这个行为是违反就业服务法，也佮入籍出国移民法。除了去予法院判三个月有期徒刑，移民署嘛改罚十一年。这十一年的期间，伊是袂当佮打入来台湾。专勤队开车来到台中市大雅中山北路，锁定一名越南籍的非法移工，落车了后直接伫咧巷仔内底遭受入，当场压制逮捕。来，放下来，放下。42岁杨姓越南籍失联移工，伫咧中部各地做散工，家己学看会向工程度了，开始做中林，找工乡做阵来做工班，到各地来做白铁工，也佮提供保姆式大型的服务。伊先透过社群媒体招募，亲身来教工作技术，也佮专车接送上下班，提供家乡方便的早顿中昼顿。移民署逮捕杨姓移工，佮六名越南工乡非法移工，全部移送法办。他除了提供有家乡味的早午餐，还亲自专车接送，堪称保姆式的中介服务，让许多同乡趋之若鹜。被台中市专勤队查获时，身上还有十多万元的现金，同乡们才发现自己都成了赚钱的工具。台中专勤队表示，今年到七月底为止，总共查到27名非法中年，185名非法工作者。杨姓越南籍失联移工是因为意图盈利，媒介外国人非法为他人工作，违反就业服务法。法院最近判三个月有期徒刑，没收犯罪所得。移民署另外以入出国甲移民法对伊做出11年禁止入境的处分。记者台中报道。